众所周知啊，11.15版本阿北推出了新系列视频《云顶明灯》，反馈还不错，所以接下来呢，它将会成为一个稳定更新的系列。这个系列主要是帮大家搞清楚哪些阵容当前版本能玩，并且强度排名如何。另外，上期有观众反馈，赌狗阵容选取九人口的胜率不太有代表性。阿北仔细想，很有道理。阿北自己玩了，赌狗一般就到八人口，对应阵容要想区分，要么追三，要么上九。所以这次啊，我们也对数据进行了一定的优化。公平起见，赌狗阵容统一采用八人口成型胜率，而运营阵容采用九人口成型胜率，这样安排会比较合理。那么接下来就由阿北给大家带来当前版本的梯度排行。上次的排名是这样的，在两个版本之后，排名会有多大的差别呢？首先，新版本出现了 T0 阵容天使，这版本唯一的 T0，这个是我们给大家制作好的一图流，大家可以自行截图使用。天使的阵容构成啊，不是固定的，需要一定的灵活度。我们给大家准备了常见的三种形式。新版本啊，天使加强了150点基础血量和0.05的基础攻速，瞬间起飞了。千万不要小看这150点血啊，云顶两星棋子比一星棋子翻1.8倍的血量，所以会直接多270血。这让本来能秒了你的大眼这种东西啊，会差那么点伤害。而天使呢，都是自带吸血的，所以它的回血速度秒不掉就等于满血。我们还是拿胜率来说话，欧服、美服、日服、韩服，以下简称世界服啊。以常规的六期天使来说，世界服成型吃鸡率40.7%，失分率81.4%，平均排名2.66，这个数据啊非常恐怖了，基本成型就等于有分了。再来看国服大吃以上的数据，八人口啊就已经有40.9%的吃鸡率和88.5%的吃分率，已经能跟九人口大成的丧尸95数据相当了，这个有点黑鸟天琴的时候的味道了。这个版本的天使啊，唯一比较怕的就是刺客，但目前玩刺客的人不是特别多。然后呢，能转的阵容又特别的多，在不来天使的情况下，武器德莱文、越南卢锡安都能转，所以天使真的是环境好啊。这是我们自己测阵容在一区宗师王者局吃到的鸡啊，加起来可以让宁波天娱广场两圈了。目前版本 T0 当之无愧，推荐大家在开局羊刀并且能连胜的情况下无脑冲，或者七人口如果天胡地道天使装备合适也能强行转，成型就等于有分。这个就是这期云顶明灯的唯一一套 T0 阵容。好的，说完 T0， 那么 T1 呢？我们上期的明灯啊，一共有两套 T， 而这次呢，这两套直接大幅度下滑，取而代之的一共有三套新的 T1 阵容。第一套圣光大眼，上期林小北云顶局以74期的主推阵容，这是我们制作的意图流啊，但还是自行截图。国服大吃足以上的数据，23.4%的吃鸡率，81.1%的吃分率，整体比起上版本略有提升。小部分细心的观众啊，应该已经发现了，大眼蓝量加了10点，好在整体影响不大。这个阵容主要胜在稳定性高，最近两个版本啊，大头多次削弱，加上成型困难，而卡尔玛呢又始终扶不动，大眼几乎成为了唯一的 AP 阵容，基本上每把都会有同行，这也是大眼数据好但又不是特别好的原因了。但成型的大眼啊还是很强的，对位到依然是顺秒 C 位。如果你开局直接有青龙刀或者圣光转来得早，装备也对，那么可以考虑玩。第二套铁骑武器，上个版本勒补丁削弱小炮以后呢，武器就已经有崛起的势头了，加上国服高分段玩家开发出了泰坦和马爪的打法，武器直接起飞。这一点我们公众号文章当时也第一时间发了，穿泰坦的武器只要一星就非常的能打，当然武器的爆发期在中期，大后期的时候会缺点意思，所以后期我们要靠阿克尚和佛爷哥来补充强度，是一个整体偏向于连胜打节奏的阵。武器的数据也相当不错，世界服的吃鸡率 30.9%， 失分率 89.5%， 平均排名 2.44。 国服就更夸张了，武器这套阵容啊是很讲究克制关系的，因为自带四骑士，所以打游侠很好打，他点不动你，但像德莱文天使这种单体爆发高的会容易被秒，所以不要去对位他。而打大眼呢则是五五开，看整体质量和装备。这套阵容七人口武器来得早且装备对的话可以考虑去玩，但大家玩武器的时候还要特别注意一个点，武器启动是需要一定的时间来叠攻速、泰坦和神盾 buff， 如果前排倒得太快，一打多很容易被控倒死，所以并不是两星武器就能无脑缩血啊，还有两星泰坦、两星瑞尔这些前排的质量，后期呢比较依赖佛爷哥的发挥，这套是有难度的，阿北建议大家先匹配熟悉一下再去冲分。第三套是一套新进的 TE 赌维恩，很多人看不起维恩啊，认为就是一套烂分阵容，哎，但其实不是的，维恩是目前最强的赌狗阵容，八人口成型吃鸡率23%，吃分率82%，并且如果能上九，数据还会进一步飙升到恐怖的程度。那么为什么呢？由于这个版本啊，前排都是带铁甲，所以像维恩啊、天使啊这种自带真伤的英雄非常的吃香。在环境上，维恩又特别好打武器，而且不太怕刺客，这就造就了他龙升到了 T1 阵容。
哎，但是他非常怕 AP 阵容，需要靠站位，比如让维恩和大眼站同一侧躲掉第一个大招，或者靠锤石去勾大眼，算是很顺应版本的一套全新 TE 阵容。当你开局嫖到四五张维恩，并且手里有羊刀的时候，那么就可以考虑冲了，三星的早铁十分。以上就是 11.17 版本我们实测出来的 T0 到 T1 阵容，大家盯着这几套玩啊，无脑上大分。好的，接下来呢就是不推荐优先玩但成型后强度同样不错的 T1.5 阵容。首先是刺客，比上期爬升了一个梯度，最近啊国服高分局刺客的热度和强度都有所回暖，数据表现上即使没有自转只能开四次都有 26.6 的吃鸡率， 84.2 的吃分率，如果有自转开出六次胜率就会更高，吃鸡率甚至接近 50%， 这个数据已经可以排到 T1 了。但阿北之所以把它放到 T1.5 是我们的经验所得，因为他又吃转职又吃对位又吃运营手法，简单来说嘛就是难。阵容并没有什么变化，梯度排名的提升完全是因为环境，这版本大眼天使大火，刺客好打天使，如果有伏击挡辛德拉的丢打大眼也是顺秒，加上新版本一星两星梦魇连续加强，导致刺客中期过度平滑起来了，所以梯度上升了。阿北推荐啊，当你开局来多支梦魇时直接定阵容给装备，把刺客啊当成一套七人口运营阵容来玩，保证血量浓错，这样只要递到三星梦魇就能稳定持分。第二套丧尸大头大眼跟上个版本梯度保持一致，但新版本丧尸和大头又被看了。现在的丧尸啊冲出来的作用就是控一下，虽然阵容大成的吃鸡率依然很高，但这个数据的参考意义不大，因为我们在国服王者局实战下来一星大头根本锁不住血，更别说上九全两星了。而丧尸大眼呢作为大头的下位替代品，问题跟大头类似，胜率显示是不错，但是这是假的，中期锁不住血大成很难，这也是我们为什么不单独看胜率来排梯度，而是要自己反复王者局实测的原因。只有无数把宗师王者局的高强度实战才能领悟到阵容的精髓和问题所在，建议大家只做圣光大眼的备选，没有圣光转的时候可以考虑玩一下。第三套六哨兵阿克上，顺位从 T1 下跌到了 T1.5。 新版本对于哨兵啊有一个很重要的改动，开局哨兵的效果从给血量最高的单位变成了给装备最多的单位，这也就是说主 C 可以稳定的吃到第一个护盾和攻速的加成了，所以就衍生出了一个玩法，直接养卢锡安，中期拉节奏保血的同时快速上人口找两星阿克上来 C。 由于变动较大，我们给大家重新制作了一图，建议大家截图保存。这套阵容呢有一个天敌，那就是怕大眼知道就必死，打到后期也得靠养卢锡安的三星和神装的两星阿克上才能吃鸡。六哨兵在九人口大城时有31%的吃鸡率，85%的吃分率，属于比上不足比下有余，所以阿北就把它排在了 T1.5。 最后一套 T1.5 阵容铁骑德莱文最新上榜阵容啊，我们也为大家准备好了一图流。德莱文也算是连续加强了两个版本，11.16征服这个加强，11.17基础攻速又加强，量变促成质变，再加上单体伤害高，好打武器，所以环境因素加强度因素终于是上榜了。劣势对局啊也比较明显，不好打大眼大头这种单位比较多的，推荐大家德莱文来得早的时候玩。好的 ,T0 到 T1.5 呢已经介绍完了，这几套都是强度不错的，大家可以优先考虑。但是排位冲分啊很多时候并不是你想玩什么就能玩什么的。我们需要根据装备和来牌随机应变，所以我们要扩充阵容的储备。于是就有了下面的 T2 阵。第一套黑夜游侠。游侠的梯度大幅度下跌，但其实他没有被削弱，这个下跌完全是因为大眼武器天使这三个星级 T1 他都打不过，环境实在太差导致的。在胜率榜上的表现也非常的烂，八人口的游侠吃鸡率只有15左右，吃分率也只有60-70，但如果能上九大成呢，配合阿克上和狗熊还是有一定的作为的。但同样我们王者局实测下来，八人口完全锁不住血啊，怎么上九呢？排在 T2 合理吗？非常合理。接下来是瑞文亚索这两套毒狗阵容，一图留给大家准备好了，由于强度不高极不推荐大家玩，所以我们就一笔带过了。这两个阵容强度目前只能排到 T2 的尾端，除非实在没办法，不然建议别玩。以上就是三套 T2， 除此之外版本还有一些更冷门的 T3 阵容，比如毒卡利斯塔、四神域卡尔玛、六征服，这几套啊都属于能玩但不是完全能玩的，强度低得令人发指，胜率榜单上也接近吃灰。我们宗师一区王者局实测过，掉了很多分。这么一般的阵容，阿北就不特意展开了。不过意图流也帮部分有需求的观众们制作好了。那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